全球的假人挑战，就连华航空姐也来参加。不过当空姐可不是只有长得漂亮又会玩，还得要身强体壮。双手将重达7公斤的行李箱举高到180公分以上才算过关。华星航空今年首度招考空服员，吸引超过3000人报名，预计选出20位，录取率不到1%。虽然学的本业是行销，但是我觉得我想要多方发展。考空服员到底有多竞争？光是硕士毕业就有79位，多以900分以上有48人，当中也不乏明星脸。某个角度而已，有一点点像胡佩慈。空服员人力需求越来越多，因为复兴航空停航之后，航线重新分配。华星航空国内线马公跟金门航班是去年同期的3倍之多。我们有松山、武汉、松山、温州的加班，就是有些两岸航班的增班。通过初试只是第一步，将来还得接受为期2个半月的专业训练。像是去年威航行动电源起火事件，飞安会最新调查出炉，质疑是行动电源内部的锂电池有缺陷，才会在充电时起火，提醒民众还是尽量避免使用没有经过合格认证的行动电源。飞机上任何突如其来的意外都有可能发生，同时考验着空服员的应变能力。记者潘丽勇，刘平伟台北报道。